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一期节目，我是小渊。之前我们讲的案件大多都发生在美国，今天换个地方，讲个来自澳大利亚的连环杀手。这家伙非常特别，被抓后要求监狱给自己提供女性化妆品，甚至要求澳大利亚政府出钱给他做变性手术。这样一个变态是如何走上犯罪道路，又是如何被警方抓到的呢？今天我们就来扒一扒。故事得从这张照片说起，它拍摄于墨尔本一个社区家庭客厅，上面有几个用血液写成的英文单词，翻译过来就是“唐娜，你死定了”。房屋主人名叫唐娜，和丈夫以及妹妹居住在3居室的套房中。在1993年2月某天晚上，夫妇俩回到家中，看到了客厅的字体，墨水是家中小猫的血液。夫妇俩还发现厨房被翻得一片狼藉，家里衣服和生活用品也被搞得乱七八糟。唐纳夫妇为人随和，和别人没有深仇大恨，遇到这样的事让他们非常不安。他们将情况反映给当地警局，交谈过程中，值班警员告诉他们，此前局里也接到多起报警电话，称下班后发现家中衣服被人恶意撕毁，甚至有人怀疑自己被人跟踪。警方排查后却没有找到可疑人物，导致社区人心惶惶。没过多久，人心惶惶就变成毛骨悚然。6月11日，有人在劳埃德公园游玩时，无意发现了一具女尸，尸体面部被严重摧残，根本无法直接辨认主人身份，脖子被人用衣物缠绕，上半身赤裸，胸口到肚脐的位置有多条刀伤。数天后，死者才被确认为失踪的伊丽莎白·史蒂文。法医发现，伊丽莎白没有受到侵犯，贵重物品也还在。那到底是谁如此狠心，杀害如花似玉的18岁女大学生呢？到了7月8日，当地命案再起。当晚刚生完孩子不久的22岁母亲黛博拉·弗利姆开车到附近商店为婴儿购买奶粉，但家人发现妻子出门后再也没有回来。直到4天之后，一个农民在农田里发现了她。和第一位死者一样，黛博拉虽然没被性侵，但身上到处都是刀伤。警方觉得非常奇怪，黛博拉和伊丽莎白没有任何交集。如果说这2起案件是同一人所为，那凶手的作案动机是什么？2起案件传开后，当地社区女性外出活动的频率大大降低，很多女性在白天上班时总会带些小武器在身边，晚上总是结伴出行。根据案发现场，犯罪侧写师认为，凶手很可能存在精神分裂，他可能有一份正当的职业，但在工作中非常低调，性格非常内向，一直想获得别人关注，但又不敢做出实质性行动。7月30日，17岁的女学生娜塔莉·罗素像往常一样骑车回家。那晚，娜塔莉父母刚好出差回来，为娜塔莉准备了一顿丰富的晚餐，全部都是娜塔莉最爱吃的菜。但直到晚上8点，娜塔莉都没出现，家人非常着急，他们打电话询问学校是否为娜塔莉临时安排了任务，但学校表示，当天娜塔莉所在班级早已准时下课。不安的父母又询问娜塔莉熟悉的同学，但都没有娜塔莉消息。按照娜塔莉的性格，如果不回家吃饭，她肯定会事先告知父母，可这一次没有，而且是上中学后唯一一次。娜塔莉父母马上召集亲朋好友分头寻找，警方也不希望出现第3个受害者，但3个小时后还是出现了。娜塔莉的尸体和前面2个被害人一样，都遭受了残忍的折磨，却同样没被性侵。接连发生的命案，媒体的持续报道让警方压力徒增。案件要是破不了，局长可以直接回家耕田了，但所幸最后局长还保住了乌纱帽。下面我们来看看警方是怎么破案的。第1起案件发生1个月后，41岁的女子罗萨托德就曾向警方报案。她表示，当晚从银行下班回家时，有个男人从背后捂住她的嘴巴，
然后另外用东西指着他的头，让他闭嘴，不然就一枪崩了他。接着男子把他拖到旁边的树丛中，被突然这么一下，罗萨工作一天的困意顿时全无。罗萨知道，如果自己不挣扎，10成8九会被先奸后杀，甚至还可能被碎尸。再想想家中的儿子，过几天就是儿子生日了，人间不值得他那么快离开。所以刚被拖到树丛里，罗萨就拼命挣脱。他不知道自己能否成功挣扎逃走，但如果什么都不做，那肯定 game over。 所以罗萨用力咬了陌生男子一口，对方松手后，罗萨转身踹了他一脚，之后不顾一切跑出树丛，刚好搭上了一辆路过的车，才逃过一劫。根据罗萨的回忆，警方来到现场，但由于当时光线较暗等原因，警方没有找到有价值的线索。警方也试图通过罗萨还原歹徒样貌，但由于歹徒是背后袭击，加上夜晚光线不好，一切又回到起点。当时警方也没有将袭击罗萨的男子和杀害伊丽莎白的凶手联系到一起，直到第2起案件黛博拉的遇害发生后，警方才开始怀疑杀死伊丽莎白和黛博拉的凶手是同一人。两者都没有被性侵，损害尸体的方法非常相似。警方发布通告，建议各个社区的女性组成结伴系统，也就是尽量不要单独外出，同时学习基本的防身技巧。在第2起案件发生后的20多天内，案件调查毫无进展，警方压力山大。直到第3起案件发生后，警方发现一块脱落的带血皮肤，该皮肤不属于受害人娜塔莉，应该是和娜塔莉搏斗的凶手留下的。所以凭借这块皮肤上的 DNA 信息，警方就成功抓到凶手了吗？当然没有。在这里有个常识要科普下，很多观众会认为，只要警方在案发现场找到遇害人之外的 DNA 信息，那10成8九就能追溯到凶手，因为影视剧都是这么演的。但小渊要告诉大家， DNA 刑侦技术的发展不是一蹴而就的事。在早期，由于成本限制等原因，很多国家警方的犯罪数据库并没有储存每个人的 DNA 信息。例如美国早期是有案底的人才会被警方登记 DNA 等信息，没有犯罪的人警方是没有储存的，甚至有些国家很晚才建立了犯罪数据库。除此之外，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案发现场有受害者之外的不明 DNA 信息，不一定就代表这个不明 DNA 信息的主人就是嫌疑人。小渊之前看过一起案例，就是美国选美皇后琼贝尼特遇害案。当时法医在琼贝尼特内裤发现一个不明 DNA 信息，有网友就说，可不可以通过追溯这个 DNA 找到线索？理论上是可以的，但实际操作过程中大家要考虑，一件内裤从生产开始就会沾上很多人的 DNA。 当然我这个例子可能举得不太恰当，如果大家想进一步了解，可以去看李昌钰博士的著作《犯罪密码》。好像说了太多废话了，我们回到这起案件吧。警方虽然有案发现场的皮肤组织，但是数据库里面没有这个人，那要怎么找到凶手呢？当时一名巡警提供了另外一个线索，他在娜塔莉遇害当天下午3点时看到一辆可疑的黄色丰田花冠轿车。当时他上去例行检查时，发现车上没有悬挂车牌，车内也没有人，就习惯性记下车架号。同时另外一位邮差目击者也表示，在案发前同样看到一辆奇怪的车，司机故意将座椅调得很低，不停地扭头看窗外的一个女孩，而车型同样是黄色丰田花冠。更巧的是，在黛博拉遇害后，警方出警路上也依稀记得当时有辆类似轿车开过。顺着车架号，警方发现车主是21岁的保罗·查尔斯·德尼尔。为了保险起见，警方以常规调查的借口摸清了德尼尔家中概括，然后将毫无准备的德尼尔抓住。抓捕德尼尔时，警方发现其手上刚好有几处伤口，其中一处伤口掉了一块小皮肤，很可能就是杀害娜塔莉时留下的。将德尼尔带回警局后，他承认自己的确有辆没有牌照的黄色丰田花冠轿车，但不承认自己就是杀人凶手。但警方告诉德尼尔，我们已经掌握了 DNA 确凿证据，如果你自己主动交代一切，那判刑会轻点。相反，如果是我们来说你的作案过程的话，那你这辈子都别想回家了。被警方这么一唬，德尼尔就把犯罪事实全部交代了。
I saw her get off the bus. I walked up behind her, stuck my left hand around her, made her mouth like this and held a gun to my head right here. I started choking her with my hands and she passed out after a while. 1993年12月15日，德尼尔被判处3项终身监禁，永远不得假释。但辩护律师上诉后，二审法庭改判德尼尔30年无期徒刑，也就是说，德尼尔在50多岁后就可出狱。这引起了受害者家属的强烈抗议。家属表示，3条宝贵的人命，难道只值罪犯的30年有期徒刑？最后，我们再说下德尼尔走上杀人道路的原因。这得从德尼尔的童年说起。根据德尼尔母亲回忆，德尼尔小时候头部曾撞到桌子上，从那时起，每次德尼尔做出不符常理的事情时，家人都会用脑袋撞傻了调侃他。例如，他曾经用刀割掉妹妹玩具熊的头部，杀死家里的宠物猫等等。正是家人的无视，在德尼尔心里埋下恶魔的种子。成年后的德尼尔工作屡次遇挫，这加剧了他的反社会心理。他非常喜欢反复观看电影中血腥的杀戮场面。在2004年，正在监狱服刑的德尼尔突然要求政府出钱让他变性。德尼尔认为自己之所以会杀害女性，是因为他自己不是女性，从而无法和女性正常交往。但澳大利亚政府直接拒绝了德尼尔的请求。可德尼尔并没有放弃，之后他又向监狱要求提供女性化妆品，但监狱也拒绝了。为此，德尼尔就把自己打扮成女性模样，不但留成长发，还扎了女性的马尾辫发型。其实小渊有个问题很想知道答案，在一个常年没得开荤的监狱里面，德尼尔打扮成女人模样，他的狱友会有怎样的反应？